本起事故系罗姓驾驶于台南市北区西门路4段65巷口施工倾倒沥青后，忘记将后车斗放下，直至行至本所辖北区西门路4段1巷口时，撞到民车路桥后，才发现忘记将后车斗放下。本起事故造成路桥损坏及交通号志管线破损。本起事故现场无人伤亡。本所获报后，立即派员至现场处理交通事故及交通疏导。